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吴说电影，我是小文。今天给大家说一个狗狗多次挽救主人性命，到头来却被告上法庭的电影。故事发生在1955年的夏天，男主杰克养着一条聪明的狗狗德拉姆。年幼时，杰克便失去了母亲，从小到大只有德拉姆和父亲陪伴着他成长。对于杰克而言，德拉姆是他生活中最重要的一部分。德拉姆很聪明，也很懂事儿。每当杰克受到班上的恶霸欺负时，德拉姆就会用调虎离山计把恶霸引开。一次，他们在外玩耍时，一条毒蛇出现杰克面前。为了不让主人受伤，德拉姆朝毒蛇大叫，试图赶走毒蛇，可没想到毒蛇还想反咬一口。最后，德拉姆一口咬住毒蛇，把毒蛇赶跑了。杰克有个舅舅，一直把失去妹妹的伤痛化作愤怒，转移到杰克和他父亲身上，两家人的关系变得十分紧张。而舅舅家的农场每次有羊死了，就以为是德拉姆干的，又没有确凿的证据。在闲余的时间里，杰克就会相约隔壁家的珍妮和他爱犬小乔来到湖边钓鱼。为了能钓到更多的鱼，杰克撑着木筏来到湖中央，然而这木筏没有固定好，遇到水之后立马散架了，杰克也跟着掉下了湖里，而他并不会游泳。这时德拉姆看见后一头跳下湖里，把主人救了起来。不仅如此，还有一次，杰克在回家的路上遇到几条野狗的袭击，德拉姆为了保护主人，独自跟几条野狗打起来。虽然野狗最后被咬死，但德拉姆也受了重伤。父亲给他找来了医生，由于伤势实在严重，能不能治好就看德拉姆可不可以挺过今晚了。看到德拉姆为自己而受了重伤，杰克也很伤心，很自责。幸运的是，德拉姆在第二天好了。德拉姆拼命保护主人的事儿很快在小镇上传开，许多人慕名过来看望德拉姆。对于德拉姆的事儿，舅舅并不感到开心，一直把妹妹死去的事儿怪责在杰克父亲身上。再加上最近农场里总是有羊死掉，舅舅更是把矛头指向德拉姆，认为德拉姆就是杀羊凶手。而杰克坚信德拉姆不能做出这样的事情。镇上的警察也来到杰克家，想关押德拉姆，因为没有证据，所以警察暂时不能带走德拉姆。可德拉姆最近的行为也有点异常，经常独自一狗跑出去，甚至这次很晚都没有回来。杰克和父亲着急地去寻找，但都没找到。第二天，杰克在寻找中发现了血迹，随着血迹寻找，杰克终于找到躺在地上的德拉姆。他被人射击又受了重伤，杰克只能用娇小的身体把德拉姆扛回家。经过医生手术治疗，德拉姆总算捡回了一条命。在德拉姆身上，父亲发现了一点蛛丝马迹，觉得这次德拉姆重伤跟舅舅有很大关联。于是父亲来到舅舅家中，并警告了他。由于德拉姆有杀羊的嫌疑，警察只能把他带回去关押着。另一边，舅舅怀恨在心，居然起诉了德拉姆。万一罪名成立，德拉姆将会面临死刑，而杰克不能坐以待毙。德拉姆是他最重要的朋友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杰克都要救回他。因此，杰克跟父亲请到了镇上有名的律师，为德拉姆打官司。到了开庭审判那天，小镇上的人都来参观陪审，然而所有的证据都对德拉姆不利。这时，珍妮带来了一窝幼犬，这些正是德拉姆和他的爱犬小乔结下的果。德拉姆经常独自出去，就是为了看儿子。虽然有了这些依据，但也不能证明德拉姆不是杀羊凶手。而最后的结果交给了陪审团判决。虽然胜出的机会十分渺小，但律师的一番话深深打动了陪审团。一生中最好的朋友可能会背叛你，一个含辛茹苦养大的儿女可能会忘恩负义，但在这物欲横流的世界上，唯一不会背叛你的只有狗狗。最后，陪审团决定德拉姆无罪释放。再后来，杀羊凶手被找到了，是一条野狗。故事也到此结束了。在这个世界上，论忠心，谁也比不上一条狗。请善待狗狗吧。推荐指数8.5分。喜欢本视频，记得关注老吴说电影哦。